怎么治打呼噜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白燕霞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一附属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主任医师。临床上，我们首先呢，我们要对患者呢做一个评估，主要首先做喉镜啊，鼻咽喉镜，就是把上呼吸道呢都看一下，看它有哪些阻塞的部位。比如有的人鼻中隔偏曲啊，有的人鼻甲肥大或长了鼻息肉，小孩呢腺样体肥大，这些呢都会因为鼻部疾病造成了一个 OSAS。再往下呢，到咽腔呢，我们就会发现有一些软腭肥厚、悬雍垂过长、扁桃体肥大、舌体的肥大、舌根的后坠，这些呢可能都会造成这个 OSAS。所以我们首先了解这个狭窄的情况，再其次呢，我们要给他做一个 PSG， 我们叫睡眠呼吸监测，也就是说患者需要在医院或者家里睡上一晚上，带上这个机器，然后监测他这一晚上的睡眠情况，里边呢包括他的睡眠结构，包括他的氧饱和度，还包括他的这个呼吸暂停的这个时间和程度等等。这个检查呢，我们称为这个 OSAS 诊断的一个金标准，也就是有这个检查，我们后面才可以给他制定方案，可以做呼吸机治疗呢，还是可以做手术，或者比较轻的患者呢，甚至可以通过一些改变体位啊什么就可以达到一定的治疗效果。有打呼噜的患者，我们建议还是到医院要做这个 PSG 检查，看你到底有没有缺氧，就说有呼吸暂停了，有缺氧了，可能它就不是单纯的这个。如果监测下来，这个结果还好，没有达到 OSAS 程度，那可能就是单纯的打鼾。打呼噜呢，可能有一些狭窄的地方，但是还比较轻，对你影响不大。你要注意观察，就是这个东西不要太重。如果是你觉得影响周围人，网上有一些止鼾器，你可以用一用啊。